那么也是在刚刚呢，我拿到了我前几天去冲扫的几个胶卷。怎么说，有惊喜也有意外，也是让我想起了我第一次拿到我的第一卷胶卷的时候那种特别喜悦的心情。于是呢，也是有了今天的这个视频，就是想和大家来分享一下，在如今这个数码摄影的大潮流之下，为什么会去选择胶片摄影。那同时呢，也是和大家讲一讲我这么从数码到胶片一路走来的一个算是心路历程吧。那我相信呢，这个可能和很多新生代的胶片玩家一样啊，我们去选择胶片摄影呢，主要是有3个原因吧。第一个肯定是它的成像特性，因为呢，摄影最终我们要看到的还是那一张照片，对不对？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啊，胶片它是有厚度的，并且呢，这种银盐成像的特质啊，让它会比数码的照片，特别是在光影的过渡上会更柔和，同时呢，整个照片会更加的有一种立体感，或者说是有机的感觉。这个怎么说呢？就好像如果你是玩这个音响器材的，可能几年之前也会有这种争执，就是你是玩 analog 还是玩 digital 的？那你去用 digital 模拟这个 analog 的声音呢，虽然你会达到更高的分辨率，或者说是清晰度，这一点跟我们玩摄影是很像的，但是呢，你总会少了一种那种比较 organic、比较有机的感觉。不知道这个比喻是不是恰当？大家不知道能不能跟这个玩摄影跟玩音响联系到一起啊？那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一个感受了。第二点呢，我觉得归根结底还是因为我是一个器材党。就是我在触摸到，比如说像我身边这台像哈苏这样的非常有机械质感的精密的仪器的时候，我会觉得特别的过瘾。当你在移动它的这些机械部件的时候，听到这个齿轮发出的这个咔咔咔声音的时候，包括你在过片按下这个快门的时候，你都会有一种特别心情愉悦的感觉。那和现代的数码相机不同呢，大多数的胶片相机都是以机械为主、电路为辅的这样的一种机器，或者说干脆是纯机械的机器。当然还有一点就是，当你承认了自己是有 GAS， 也就是 Gear Acquisition Syndrome 之后呢，玩胶片相机会比玩数码相机要省钱得多。因为像我们这样有 GAS 的人呢，你会去不断的去购入器材、出手器材，不断的去倒腾你的器材，并且以此为乐。那么如果你是玩数码相机的话，你会发现呢，倒腾着你就会产生一个巨大的经济损失哦。那如果你玩胶片机呢，就不太一样了，特别是近几年，很多胶片机器它甚至是有一个价格上的上涨的，所以你在进行这个二手器材的买卖的时候呢，不但会减少你的损失，甚至还有可能去获得盈利啊。当然这不是一个重点，但只是说这是玩胶片相机带来的一个好的副产品。好，那么第3点呢，我觉得还是关于这个整一个胶片的拍摄流程的问题。因为我相信会有很多人跟我一样，我在前面视频也提到过，我特别不喜欢做后期。那当然你会说，你拍这个数码你可以拍 JPEG 对不对？那你也不用做后期啊。但我觉得这个怎么说呢，就好像你去开一台2.0自然吸气的车，你可以慢慢去开，没有问题。但如果你拥有的是一台 4.0 V8 红线8200转的发动机的时候，那你去慢慢的开这辆车就是一种煎熬，你会忍不住去踩下你的油门。那我相信如果你是玩车的人，你肯定知道我刚刚说的是哪一台车。当你拍摄过 RAW 并且知道它有这么大的后期调整空间之后，你真的是很难再去用 JPEG 进行拍摄了。那如果你是玩胶片的话，等于说你把重心呢放在了拍摄的前期，如何去选择合适的胶片，如何去获得正确的曝光，如何去根据现场的这个动态范围来做一个影调和高光的取舍等等等等。那如果你是高玩，你也会说你拍胶卷也有很多的后期啊，你有这个可以去 push 它，可以去 pull 它，对不对？你可以去做一个 dodge and burn。那这些东西的话，怎么说？我作为一个胶片的新手小白来讲至少目前我还没有去
触碰到自己去洗胶卷这么一个过程。那我知道这一点对于很多早先玩胶片摄影的人来说是一个乐趣所在了。那我相信我在以后可能也会去触及这一方面，但至少从今天来讲，我还是处于一个比较浅显的玩胶片的玩家这么一个状态的。那以上这3点呢，我觉得就是我个人选择胶片摄影的3个最主要的理由。那不知道你又是为什么选择了胶片摄影呢？如果你有自己的想法呢，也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告诉大家。那我觉得胶片摄影还有几个好处啊，一个呢，我觉得是胶片摄影真的是可以让你去重新学习这个曝光3要素，让你去重新去关注光线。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去用数码相机拍照片真的非常的方便啊，你甚至都不需要去准确的测光，因为在后期可以调节的空间实在是太大了。那并且呢，数码相机获得照片的方式太简单了，你可以用 A 档、用 P 档，甚至有全自动的，你所要做的就是取景按快门就可以了。但是胶片摄影不一样，很多这个手动的胶卷相机需要你自己去设置这个曝光的3要素，需要你自己去对焦等等等等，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乐趣所在。那还有一点呢，就是我相信很多人，特别是职业的摄影师，可能对摄影已经失去了乐趣。那我觉得玩胶片是一个重新找回摄影乐趣的一个很好的途径。那像我自己也是一样的，当你的创作的源泉枯竭的时候，你拿到一个质感非常好的机械的胶片相机，然后带着它走出去做一个慢节奏的拍摄，真的是可以让你找回很多创作灵感的。那说到慢节奏的拍摄呢，我还想说的是，虽然呢胶片现在确实是很贵，那胶片作为一个有成本的一个拍摄的耗材呢，我觉得对你的摄影其实是有帮助的，因为你会更加认真的去对待你每一次按下的快门。所以说呢，在构图的时候也好，或者是在设置曝光参数的时候也好，你会更加的仔细，就会让你整体的拍摄节奏慢了下来。那这一点本身呢，可能对你的摄影也是有提高的。好，那么说到这里呢，我还是想呼吁，如果你没有玩过胶片的话，或者你已经很久没有触碰胶片的话，真的你现在把它拾起来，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时期。我知道很多人会觉得这个胶片摄影很麻烦，但其实完全不会，因为我自己也有这么一个过程，从最开始的去抗拒它，到最后真正的爱上它。我觉得胶片摄影带来的喜悦，或者说是这种愉快的体验，是远超于它操作上的繁琐，或者说是流程上的一个复杂的。那现在在闲鱼上呢，也是非常方便的，能够淘到各式各样的不同价位的这个胶片相机，并且市场上的存量还是非常大的。所以呢，我觉得如果你现在去玩胶片摄影，其实选择的面真的非常的广，你可以选择纯机械的相机，比如说尼康的 FM2啊，或者是带有一定的电子辅助的，像佳能的 A21啊，等等，或者说你嫌它繁琐的话，你可以去选择一些 point shoot 之类的，比如说 Yashica 的 T4啊，康泰时的 T2啊，我觉得都是不错的选择。说那么多呢，我真的是非常的庆幸，就是我们在当下还能够接触到这么一种传统的记录时间和光影的这么一种介质。所以说呢，我也是希望玩胶片的大家呢，要带着感恩的心态去对待这么一件事情，并且呢，我也是希望有更多的玩家可以参与到胶片摄影的这个群体当中来。好，那我们就以我之前用胶片拍摄的一些照片来结束今天的视频吧，拜拜。